你如果是常买的，那因为它比较有信用嘛，你算是老储户的话，我是觉得是 OK 的。没有想要外送，因为来这里看比较清楚。菜市场的生鲜杂货透过外送买，不用出门逛市场，不是人人都能接受。但根据外送平台资料，以南门市场为例，有蔬菜摊曾接到单笔达7000的大订单，而民众用 APP 最常买的货品，第一名是蔬菜，其次是肉品以及水果和鱼产。外送平台也派专人进驻市场接单拣货，确保订单正确性。摊商分享，外送平台进驻后业绩也有提升，一天几十单，假日上百单都不一定，应该多了两三成，一定都没有问题了。同这两大外送平台进驻传统市场，以北市来说 ，Uber Eats 目前共进驻11间市场，和百间摊商合作，服务范围涵盖80%，主打30分钟送到货，整体业绩成长3.6倍。而 Foodpanda 有6间市场，服务涵盖北市90%人口，同样有专人进驻，业绩成长20%。整个业绩的成长是3.6倍。那以南门市场来看，我们从这个 Day One 第一天上线到现在，我们已经看到我们的业绩成长了60%。两大外送平台都抢传统市场，市府也推出生鲜摊商补助，有税级补助50%外送抽成费，每个月上限10000元，无税级则是25%。整体来说，预计补助4200万，让市场转型，菜篮族也更方便。TVBS 新闻林奕杰、徐孟杰、张惠贤、陈俊小组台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